美国亚特兰大的非裔男子在德莱素睡着了，却引来杀身之祸。警方当时是执行酒测，他拒绝逃跑，又抢了电击枪，最后不幸被警方击毙。不过现在美国是有黑潮的抗争，这开枪的警方被判了11项的罪名，现在警界觉得不公，要罢工吗？交给德凯。好的，谢谢新华。我们看到呢，其实在美国警察士气低迷的这个状态之下，原因是因为呢，当时这个亚特兰大开枪的原警 Ruff 已经到案了，他被检察官控以11项罪名，检察官说是基于事实。另外，当时他的搭档呢 ，Brownson 他也是被控3项罪名。这个搭档说他对于制度非常的失望，而且律师说他要转为污点证人。另外，美国警察士气低迷到，甚至有的管区在一个时段里面只有一个人来执勤，其他的原警可能就是请假或是罢工，不愿意上班，因为他们认为多做多错。而且很怕上班的时候面对激愤的民众可能会被打，或是动辄得咎就被告。而现在呢，人手到底够不够呢？亚特兰大市的市长是说目前还可以，不过呢，当地呢警方工会分会的主席也说，他认为检察官的起诉有一点点政治动机，也是要迎合民意。而另外呢，川普在昨天签署了这个警察改革方案之后，他现在是出面为警方讲话了。因为呢，当时这个案发现场非裔人士 Brooks 犯的错是他动手抢了警察的电枪，而当时呢他已经没有通过酒测了，警方为何不可以请他把车放在路边走路回家，而要硬要上铐呢？这个是外界认为警方也有的瑕疵。不过川普他出声挺警察，说其实大家可以当场都配合警察的执法，有什么问题事后再申诉嘛？但真的可以事后申诉吗？ Brooks 他在2月间的时候曾经接受过一个更生人协助就业组织的访问，他的访问片段呢，今天也在媒体上曝光了。他其实对这个制度也是非常失望，而且失望很久了。原因在于，其实呢 ，Brooks 本人有多项的前科，包括了诈欺、家暴、虐童等等。不过他的妻子说，结婚以后他已经痛改前非了，变成一个很爱孩子的爸爸。而就因为这些前科，还包括了信用卡诈欺等等，他曾经入狱过1年。在访问的影带当中，他说他觉得这个体系对待他们像动物一样，但是他说如果可以找到一个工作，他就可以重新开始。但没想到当天还是发生了不幸的事情，这个爸爸在4岁女儿的生日这天死难，变成了他的忌日。 Some of the system could,you know, look at us as individuals. We do have lives, you know, it's just a mistake we made, you know, and, you know, not just do us as if we are animals. And that's a hard feeling to stomach, you know, with you going out and you're trying, and by you having this so-called record, you know, it's hindering us from going out in public to, you know, try and provide for ourselves as far as getting a job and getting ourselves back on track. You know, so me going through that process, it hardened me at a point, you know, to like, hey, you know, I have to have my guard up because the world is cruel. You know, I'm not the type of person to give up.You know, and I'm gonna keep going until I make it to where I want to be.